动它，让它有一个定型的过程，以免土豆条表面的淀粉脱落。炸1分钟之后，用筷子不停地翻动，让它们受热均匀。我已经连续分享了1000多道家常菜，还没有得到你的认可和鼓励，这个视频就麻烦伸出你发财的小手，点赞支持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以后想吃不会做，还可以找到我。炸3分钟左右，炸到表面金黄，然后控油捞出。把锅里面的油温烧热，烧到冒烟，大概180度左右。把炸好的土豆条放入油锅里面，再复炸一次。这样复炸过的土豆条放多久都不会回潮变软，吃起来依旧非常的酥脆。炸1分钟左右，炸到表面金黄酥脆，控油捞出。可以看到炸出来的土豆条非常的酥脆。为了更加的好吃，